迄中华政府过来，就随起本啦，开始收渔具啊，算讲，算讲日本军保安厅的呢，从船身后面啊，直直弄来啊。伊个左后方啊，伊个过去边左后方，线伊个架手柄。迄个根本就罔顾管制渔民的生命问题啦，你啊啦，严重啦。都会去弄着啊？都会弄开去。就头前去做迄个保温这个家。规地拢翘起来啊！规地拢翘起来啦，这个啦，把它登去啦，登去啊，铁啊，过呀啦，过去啊。我迄本来迄个茶树，去茶树，地咧，我去你。对，你嘛登鱼啊！你看，这个大机的啊，这个大机嘛登鱼啊。就对你当初是有当驶入去内底，驶入因的内底。我当阵我根本是无落甲落超过，是潮水，头，然后潮水伤过容易叫流入。你用棍叫潮水冲入去12因的内底，哦。你阵有驶入去吗？有啊。你要去扣就哪对啊？我是讲本来要紧的起起来吼。紧的起起来，等紧的甲一款渔具收起来呢。等下政府一定爱硬落来啦。了啦，厝内使有安尼在存啦。阮的公务村对咱渔民安尼，遮尔阿爸安尼咱欺负安尼来讲如果也无一个交代来讲阮绝对要来坐船来去无人岛来去甲控去啊！感觉讲做掠鱼啊也袂使。这对咱渔民大家拢会使你讲，阮规渔村的渔民船长大家拢足不管的啦。而且进前1、2个月前，上福16号嘛是去作业的点间，嘛是去干扰啊，对无？这掠鱼啊，你创啥？我若毋是政治，我若毋是从事政治的活动啊，我正式去掠鱼啊，注意讲流水也较歹，流较透，做讲做回入内底来讲。我嘛是爱趁食人，嘛是爱用遐鱼具爱找倒来，要会使讲放鱼流里啊遐去所以讲爱以情理来讲咱这个咱渔民的生计上要紧啦咱政府嘛一定爱维护着咱渔民的这个权益啦。